妈妈说你头大还爱哭。头大这个重音不用说。能现场回应一下吗？小时候不爱哭。小时候爱哭，小时候一打就爱哭，像胳膊。这个。世界第一的胳膊。拽着。你太好了，长得还漂亮，还有能力。你有想对大头说的吗？有。王楚钦也是，我还真没打过你吧，就交叉步。打到过，我一般不生气。对，一般他打不着的时候生气，他打我倒我不生气。就适合当教练员吗？就你啊，白眼少点估计。对，他刚教练没有那么多皮白眼。但。